在魔都拥有一辆30多年前的宝马5系，并且还能合法上路，到底有多难？我是汉斯老汉，从小受父亲的影响，让我对汽车有着特殊的情感。在你们眼里，他们也许是冰冷的钢铁，但在我眼里，他们是有温度的。我是个80后，在我小的时候，我接触到了一些形形色色的车。父亲非常热爱汽车，在上世纪90年代，他就开始修复一台1979年的老宝马。从那以后，4眼圆灯就深深地刻入了我的脑海里。学生时代的我开始四处搜寻模型，其中我最喜欢的是这台蓝色的宝马 M5 模型。参加工作以后，我渐渐的有了点积蓄，在一次跟同事的闲聊中，说起了一辆正在转让的4眼圆灯宝马。看到网上的图片之后，我兴奋坏了，竟然是沪牌。要知道，这个年份的沪牌老车能合法上路并且能过户的实在太少了。看到实车，我惊呆了，车况惨不忍睹，但最终我还是决定买下了它，因为停在我面前的不仅仅是一辆老宝马，它更是我童年时的梦。修复一台30年前的破烂车，难度可想而知，所以我就开始搜寻当年的维修手册，制定详细的施工蓝图。总之一句话，该换的我都换了，不该换的我也换了。按照我这台模型的样子，一点一点把这辆车给打造出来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他得以返老还童。我给他起了一个好听的名字，叫汉娜。我用最认真的态度跟汉娜相处，她也给我带来了许多意想不到的收获。我参与了各种活动，结交了一群志同道合的朋友，也收获了一帮支持我的粉丝。著名主持人撒贝宁也讲述了我跟汉娜的故事，而汉娜自己也登上了第1届中国国际进口博览会的展台。我想，这一切的一切都是她对我最好的回馈吧。如今，为了让她不再孤独，我又给她找了个伴。我们的故事还在继续，做喜欢的事，让喜欢的事更有价值。传播汽车文化，从 Hans Works 做起。